我应该会接受吧。我父母就已经50多岁了，我会觉得现在有一定能力去照顾他们的时候，就尽可能的顺着他们的意见去照顾他们吧。我妈催我结婚啊，年纪大了，身边跟我差不多年纪的人都有小孩了。现在我觉得爱情这个东西总会是有时间的，不可能一辈子都是爱情，总会变成亲情什么的。两个人合适的情况下还是可以将就一下的。可以将就吧，就希望有人在我遇到困难的时候能陪在我身边，算是一种依靠。可能不是真正的爱情，但是他可是比较适合我的一个人，所以我还是会选择他。有些东西你还是要去将就的嘛，你不可能说他什么都跟你十全十美的。我和他是相亲认识的，我们两家亲戚都认识，然后我们俩就在一起也相处了大概1年多。不管性格呀，在责任心方面啊，或者长相吧，都还可以，会将就一下吧。之后就可能会越来越难遇到自己喜欢的人，那我不如现在就将就一下吧。我就到了30多岁，可能觉得该找一个，然后就找了。跨年的时候，女生会把头靠在我舅舅的肩上，然后两个人抱在一起看电视，其实还是挺幸福的。可能不是那么有激情，但是细水长流的那种爱情也可以，可以将就一下。虽然我觉得我现在年纪还小，但是如果到了30岁的那个时候，父母再让我退婚的话，我觉得我会顺应父母的要求去将就结婚，因为我不想他们那么老了还要担心我的幸福。我觉得真正的生活就应该平平淡淡。很多人现在是因为爱情在一起，最后走着走着还是散了，还不如找一个合适的人安安稳稳的在一起度过一生。我觉得不应该将就的吧。我姑姑嘛，她就是一直没有结婚，今年都30多岁了，像电视剧里演的那样，开一个自己的小店，然后全是能养活自己。而且对于一个男孩子来说，没有说存在一个一定要结婚的年龄吧，我觉得什么年龄都可以的嘛，没有必要将就，到了那个时间一定会有对的人的。我觉得不该啊，因为那个年纪能干的事情又不止结婚嘛，而且没有人规定结婚一定是什么年龄，只是时机对了才去干那个事情。我表姐她那时候结婚就比较早，当时可能是冲动，就是性格不合，然后结了半年吧就离掉了。结婚这个事情就它不是必需品，就是软性和硬性条件都比较合适了才会在一起，不是说真的是年纪到了被催的，那样的不一定会有好结果吧。我觉得不能为了结婚而结婚，我觉得每个人在婚姻中追求的东西是不一样的，有些人追求的是爱情，但是有些人追求的就是比较安稳平淡的生活，可能每个人对幸福的定义不一样，我觉得还是要有爱情的。30岁找不到我喜欢的人，可能我也会一直单着。我是没办法想象跟一个没有一点感觉的人在一起。感情这个东西你要遵从自己的内心，要选择自己爱的人。老一辈的嘛都喜欢说就这样好了，生活就应该按照这个程序流程去走下去，并不是说安排就是好的，因为不是你想要的。如果是你自己选择，即使再苦再累你也愿意坚持。像我们90后嘛，正在奋斗的路上，把自己变得优秀了，自然而然你就会遇到对的他。不要着急，晚婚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你没有遇到那个对的人。